今天上午，第67届宁波市围棋段位赛在宁波阳光豪生大酒店落子。来自全市各地及周边地区的750名围棋爱好者报名参加了第一阶段比赛。本届段位赛分三个阶段举行，第一阶段为本周末，第二阶段将于9月19号至20号举行，第三阶段将于9月26号举行。据了解，市围棋段位赛创办于1983年，是我市一项传统围棋赛事。